干嘛不进屋，在这装忧郁啊？你很讨厌杨吗？没有啊，怎么可能呢？我在上校考试的时候，还很想他呢。那你就是喜欢他喽？可是我每个人都很想啊，难道我每个人都很喜欢吗？哎，嗨，是我每个人都很喜欢，可是我现在烦的是那种喜欢，你知道的，不是一个意思嘛。那到底是为什么呢？你是觉得你一直喜欢的应该是楚木，对吗？对呀，虽然说那个没良心的死宠物一直都把我当他妹妹看，我也知道他心里一直是这么想的。可是我从小到大最喜欢做的事就是跟他黏在一起啊！我就觉得这应该就是喜欢嘛，是可以做男女朋友的那种。可是现在突然又冒了一个人出来，搞出一副很喜欢我的样子。我居然也不讨厌他，哎呀，我肯定就晕了嘛！我哪搞清楚哪个才是真正的喜欢呀？哎，我总不可能一下子喜欢俩吧？他们干我还不干呢。那我教你一种方法吧，让你的心和身体自己去判断你到底喜欢的是谁。啊？这怎么判断呀？喜欢是一种本能，大脑有时候会因为各种各样的干扰而丧失掉最初始的判断，但心和身体不会。人跟人的身体接触之后，所呈现出不同的心跳速度，会诚实地反映出一切你的本能感觉。所以，你当然就会知道你想知道的答案喽。来，抱抱我。闭上你的眼睛，仔细地感觉一下你的心跳。有变化吗？没有啊。那就对了，你真正的实验品呢，就在里面，还不去试试？嗯。刘黑，你终于舍得进门了。别出声。完全没变化。是说我的肌肉？这还没变化吗？你跟小疯子说什么了？秘密。哎，过两天我带你去山顶路跑步吧，你现在应该差不多了。怎么？你是想夸我最近体能上升的不错吗？你脸皮厚度真上升了，快点啊，不要晚回家啊，50个俯卧撑。不是吧？哎，我是你未来的大舅子，你不带这么折磨长辈的啊！长辈是吧？行，再长1倍，100个。嘿，你海鲜30个。你吃完饭补呢，还是明儿补呀？你先记着吧，再不我估计我就倒下了。回来啦！小黑，你今儿这么早起啊？哎，这小疯子穿的是围裙吗？爱心早餐，朋友们香不香啊？这个是我的吧？欠揍啊你！你看看这种女人变脸变得多快啊！昨天还宠物的人黏着我啊，今天就新欢胜旧颜呐。别闭嘴吧你！
想让我把早餐扣你脑门上怎么着？快快快，洗澡去！下来晚了没你的早饭吃啊！快去！哎，心碎哦。怎么了你？心碎中，别理我。哎呦，好香啊！怪不得呢，原来今天换大厨了。栗子姐，你的那份我给你放餐桌上了，快去尝尝吧。谢谢。来，再帮我拿一下。好。来，尝一口，我抹了果酱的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哎呦，倒牙了啊！今儿早上的面包不用抹蜜喽。现在其实这边是正反，翻完之后呢，这张是放在中心的一个图。这样。哎，哟，这个是有点什么用意吧？正式介绍一下吧，这是我男朋友薛洋。哎，你不是上次说那个没品的小伙子才是你男朋友吗？怎么？那是他哥。那个是个误会啦，那个没品的傻小子的真实身份是我哥，这位才是我现在正牌的唯一的男朋友。我们家这位醋劲可大着呢，你再提那傻小子，他真会跟你急的。哟，这脾气没那好。哎，不过这外形还不错，跟你还蛮配的。那是，我们俩可是绝配。哟，哎，设计草图我昨晚上又调整了一下，你看看这个新的设计怎么样？好。还不错哎，哎，后面背景幕降下来那幅画，你是用漫画还是用照片啊？当然是漫画啦。哎，这怎么那么像？嘘，什么呀？哎，不许看。为什么不能看 ？Spring， 最后出场的那2个穿冰火主题服装的 model， 有人选了吗？还没有呢，现在还在选啊。那可以用我们俩吗？哎，我倒真觉得是个不错的选择哎。哎，我可不当什么模特，我也不会走秀啊。不行，必须当。走秀是可以学的嘛，而且本来要用的那2个 model 也是非专业的，所以你肯定没问题。没兴趣。你不是想知道那上边是什么吗？那你就必须上台走秀才能看得到的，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礼物哦。应该是这样啊。那可是人家成为你女朋友以后送你的第1份礼物哎，你都不想要的。那我先试试看，如果练到最后还达不到上台标准的话，你可不能怪我。只要你肯练，就一定没问题。Spring， 你觉得他行吗？他呀，天生就是模特的坯子，有什么行不行的？我告诉你，他往台上一站，保准没问题。哎，小赵，哎，你把火和冰那2套衣服给他俩试一下，然后顺便告诉赵文，最后的模特我已经定了，不用他再找了。好吧？我跟你说，你们俩还真有点火影冰心的感觉啊。那这阵子你们2个辛苦了。哎呦，客套话就别说了，反正现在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。你们看下一步是不是还跟那2个经销商谈啊？得谈啊，我明天就去。别说经济危机还没来呢，就是来了，咱们该干什么还得干。哥，你别跟我去了，真的，你只要在这坐镇，他们心里就有底，啊。那行吧，那你就早去早回。我们的这边呢也会再继续的找人，跟其他地区的经销商联系，一有消息就马上通知您。好。哎，还有一句话，这事儿我跟栗子姐也知道了，以后你们就别什么事儿都瞒着我们了，是不是？这多一个人总能多一份主意嘛，我们都那么大了，也总能替你们分担一些吧，对吧？